我们知道人体呢自带有一个止咳的穴位，这个穴位止咳的效果非常好。正确的使用可以缓解这个咳嗽的症状，而且快速缓解。我们这个穴位就叫做天突穴，它的位置就在胸骨和颈部交接的这个凹陷这个位置。我们有时候我们会受风寒，给风吹了，给雨淋了，我们就会用那拇指搓热以后压到那里再搓。在家里面呢，如果咳得很厉害呢，我们就会用这生姜片，用火烤一烤，或者切成不烤，就贴在这个位置搓一搓，几分钟，或者我什么都没有，我就用手来搓热它，来揉，它有很好的短期快速的止咳效果。